大家好，我是吉哥，早安。 BMPCC 4K 可以拍摄弱档，可以拍摄 4K 60帧，可以拍摄 4K 24:1的75帧的升格画面，同时拥有一个非常好的动态范围。重点是它可以拍弱档，对，弱档没错，就是它的影片可以拍摄弱档，而价格也非常非常的便宜。以现在来讲的话，40000多你就可以买到一台 BMPCC 4K 了，所以可以说是一台 CP 值非常非常高的一个摄影机。那有朋友问我呢，我之前都是用 Sony 的，那我可能之前也是用 M43 的 Panasonic 的，那我用到 BMPCC 4K 上面的话，我要怎么样保证它的曝光是在一个正确的范围之内呢？所以呢，今天要跟各位朋友来聊一下，BMPCC 4K 我们在拍摄影片的时候，或者是在拍摄一些高反差的场景的时候，你要怎样去保证它的一个曝光，然后让它在一个最佳的范围之内，从而不会有一个画面的过曝或者是欠曝的一个操作。那同时呢，我也会透过一个达芬奇的一个示范，然后来跟各位讲一下如何把我们的 RAW 的素材导入到达芬奇里面，然后来做一个第二次的一个后期的一个剪辑。那话不多说，我们马上来看一下如何使用 BMPCC 4K 来获得一个最佳的一个曝光值。好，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是 BMPCC 4K 的萤幕哦。那这是一个5寸的大萤幕，我个人非常喜欢这块萤幕，因为第一个触碰很灵敏，然后呢，在大太阳底下看呢，也可以看得蛮清楚的，至少比这个 H73 好得很多。那所以呢，我们今天就要来教大家如何去使用 BMPCC 4K 来拍摄的时候呢，有一个很好的动态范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场景，这边是什么呢？这边是街道，那这边是天空，这边很亮，这边很暗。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现在设置的这个画面速度、画面角度是180，然后可以看一下画面角度是180，那我们的光圈来到 F13，那 ISO 是400。那我们这是我们的白平衡 4600K。 好，我们首先先讲一下白平衡。如果你不确定你这个环境之下你要使用什么样的白平衡的数值的话，你可以按一下 4600K 这个地方，按一下它，然后你按一下最右边的 AWB， 按一下，然后把这个对框呢对准中间，然后再按一下 Update， 它就会自动把它调整为比较接近现在的一个白平衡。好，那以现在这个场景的话，因为很亮，所以我们不需要去把它用一个高 ISO 哦。那如果你真不知道怎么样去调整你的曝光值的话，我们可以按一下机身的右上这边，右上这边按一下，它会自动调节它会自动去调整一个最佳的曝光值但是呢，我通常不会这样使用，我觉得这样太暗了。好，我们注意一下，在我们在使用的当中呢，你可以注意 BMPCC 的左下角，这里左下角这边有一个直方图。好，直方图呢，我们一般都知道尽量靠右，但是不过曝哦。BMPCC 一样的道理，我们可以去调整我们的第一个来 ISO 我们可以调整我们 ISO。 好，调整 ISO 回来你看直方图已经没有调柱状了，代表可能是过曝了。那我们把它调整一下，好，过曝了。那过曝怎么办呢？我们的 ISO 就不要拉那么高，我们用到400。好，那400当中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曝光值落在的这个比较靠左的地方，代表是欠曝，所以我们把它靠右边一点点过来。好，让它尽量靠右，但是不过曝。 OK 对我来讲这就是一个最佳的曝光值。你就看这个直方图，尽量靠右，但是不要超过，这个时候你就会落在一个最佳的动态范围，包含暗部的细节，包含亮部的细节，你都可以完整的收录在 BMPCC 4K 里面。好，那我们接着我们来录制一下。那我们来录制一下，我们录制的一个是 4K 60帧的一个画面。来，我们按一下录制。好，所以呢，我们现在就在进行一个 BMPCC 4K 使用 4K 60帧，然后来拍一个 RAW 档的一个影片。那我们录制完之后呢，等一下我们会进去达芬奇里面去做剪辑，我们会为各位示范在达芬奇里面去做一个颜色的还原，还有如果在后期呢，我们可以再进行第二次的 ISO 调整，还有曝光值，还有白平衡的调整。好，那我们录制完了，接下来我们就回到室内里面，我们去录制我们达芬奇的教程。那首先呢，我们先把素材拉到达芬奇里面。那达芬奇呢，我们进入到调色面板。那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张这个影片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调色界面的右边右下角有一个示波器，那最上面这一个颜色的一个区块呢，它落在1023，也就是我们刚刚跟各位讲的，我们在曝光的时候呢，要尽量靠右，但是不过曝。
所以你可以看到高光细节在1023这个线上面，但是它没有超过。那相对的在最下面这边的一个暗部细节呢，接近128，那最暗的部分是0，那所以我们还有一个后期的空间来可以进行这暗部细节的一个修正。那我们可以把暗部细节呢把它往下做调整，那接下来我们就会获得一个最佳的一个曝光值，也就是最佳的一个动态范围。那我们进来调色面板最左边这边有一个 camera roll， 那这个你可以把它理解为就像是 Photoshop 里面的camera roll 一样。那我们要怎么样使用呢？首先呢，我们在解码直量这边我们不选择不理它，解码方式我们选择片段，接下来你就可以看到我们在白片这边我们都可以做调整的，比如说你不确定你现在拍的场景它的白片你要怎样做设置，那你就可以在白片这边去以当下的一个情况来做一个选择。比如说我们拍摄的时候是一个日光，我们就选择日光，或者是我们拍摄的场景是阴影，又或者是我们拍摄的情景是一个钨丝灯等之类的，你可以根据当下的环境来做一个白片的调整，或者是你可以来调整你的 ISO， 比如像ISO 100或是 ISO 1000等等之类的，你都可以去做个调整。那调整完这些之后呢，你可以看到在中间这边又有色温，你可以去调整你的色温，或者是调整你的色调，或者是把你的曝光再做另外的一个调整，等等之类的。所以呢，在这边的话，其实它是一个非常方便的一个调色的一个软体。所以在 Photoshop 里面，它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强大哦。这个其实我真的会建议大家可以来玩看看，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设备。那你都买到 BMPC C4K 的，你不来拍摄肉档的话，真的会有点浪费它的功能。因为肉档就是有这么大的优势，你可以针对你的 ISO、你的白天灯、你的色温、你的曝光或是你的色调，再进行二次的调整，所以非常非常的棒，非常非常的强大。那如果你担心拍肉档会很占你的这个 SSD 的容量的话，那这边我跟各位来做一个说明。如果你是拍摄 4K 的 Horus 42HQ 的影片，跟拍摄 4K 60帧 12:1 压缩的这个肉档影片的话，其实容量不会差距太大，对，不会差距太大，所以你不用担心，你就拍肉就对了。如果你是 500G 的 SSD 的话，你拍摄 4K DCI 60帧的影片，你可以获得两个小时的录制空间，所以我觉得是非常非常够了。像我来讲的话，我有三块512 SSD， 所以拍肉档对我来讲没有任何的压力，反正你就拍肉档就对了。好，所以呢，这就是我们在调整一个白平衡，或是调整你的 ISO， 或是调整你的色温、色调，甚至第二次曝光都可以在达芬奇里面来做调整。那我们可以再进来调色面板这边，我们应该进行一个细部修正，好，把我们最佳动态挑出来，接着我们可以挑用我们的 LUT 哦，我们可以去使用我们的喜欢的 LUT 来对我们影片来进行第二次的风格化等等之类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好，所以你这样的影片出来的等一下感觉就会很不一样，就是这么简单而已。所以还是老话一句，如果你有 BMPC C4K 就拍肉档吧，不用担心。好了，那我们今天的简单的一个分享都到这边结束了。如果我们喜欢影片，帮我按订阅、关注、开启小叮咛。哔哩哩的朋友呢，帮我三连、关注、充电。那我是吉哥，我们下一次的教程再见，谢谢你，拜拜。